点了。好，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有后学学习导读，在导读前，请各位前贤先检查一下麦克风是否关闭，谢谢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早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消灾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是天然，中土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风韵到现存，青红韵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顶山如来尽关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韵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止与子离苦轮。26手衣，武器草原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行事归一安，心明善男女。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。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拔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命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地生行道内外功，地震市民天下通。五经谁无错，过误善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逃，士农济公谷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虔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不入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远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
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雀除邪魔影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安康寿延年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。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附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早升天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。佛圣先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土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风韵到现存，青红韵已隐，阳光普照到德阳。万般谐雅韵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尽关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韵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愚子离苦轮，二六十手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长流金身照世间。济人行事归一安，心明善男女。经文无托莫迟疑，受施点化脱苦支。学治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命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。理政市民天下通，五经谁无错？过误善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积功谷，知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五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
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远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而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尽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安康寿延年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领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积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老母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名媛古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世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心邪人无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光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领36元将，500灵官解随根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钦点弘法显神通，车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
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玄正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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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点传师、各位灵人、各位前贤，大家今天晚上的参与诵经回向。同学今天学习导读完毕，谢谢，祝大家晚安。谢谢全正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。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感恩哦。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晚安，感恩。前贤们晚安哦，感恩哦。组长晚安。洪领任晚安。感恩哦，感恩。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洪领任晚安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。简经理晚安。感恩晚安啊。晚安，经理晚安。感恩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